大家好，今天咱们来聊经典家庭情感大剧《良心无悔》第1集。开局极高能，没有多余的铺垫，一上来就把人性、亲情和良心狠狠撕开，看得人心里又堵又心酸。故事开篇就把时间拉回艰苦的年代，男主吴天河本是日子安稳的普通人，和妻子恩爱相守，家里还有3个可爱的孩子，一家人平淡幸福，知足常乐。可命运从来不会一直眷顾普通人，意外突如其来，直接把这个普通家庭推向了万丈深渊。吴天河和秦永昌是建筑公司里相依相伴的卡车司机，常年风里来雨里去，跑长途赶工期，二人早已亲如兄弟，彼此帮扶，相互依靠。那一夜，狂风怒号，暴雨如注，漆黑的夜色吞噬了整条山间公路。为了赶工地工期，两人依旧顶着恶劣天气驱车赶路，滂沱大雨模糊了视线，泥泞山路湿滑难控。秦永昌驾驶的卡车骤然失去控制，冲破路边护栏，径直坠入幽深阴冷的山涧，车辆损毁，身受重伤的秦永昌奄奄一息。生命流逝的最后时刻，他心中唯一牵挂便是年仅5岁、无依无靠的养子杨洋。他紧紧攥住吴天河的手，眼神满是绝望与不舍，拼尽最后一丝气息，含泪将可怜的杨洋托付给了这位唯一信任的兄弟。处理完事故后续，吴天河满心悲痛地带着懵懂无知的杨洋回到车队。公司老板听闻惨剧，心生同情，特意拨付5000元抚恤金，作为杨洋日后的生活抚养费，再三嘱托吴天河好生照料这个失去依靠的遗孤。人心难测，贪婪作祟，这笔专为孩子准备的活命钱，还有秦永昌生前为数不多的贴身遗物，全都被心肠卑劣的车队队长于权暗中偷走，私自侵吞。老实木讷的吴天河最终只能两手空空，带着茫然无助的杨洋踏上归途。吴天河的家境本就清贫艰难，家中已有3个嗷嗷待哺的孩子，妻子常年缠绵病榻，身体孱弱无法干活，全家生计全靠他一人跑车苦苦支撑，日子本就过得捉襟见肘，难以为继。如今凭空多了杨洋一张嘴，本就窘迫的家庭彻底不堪重负。看着家中窘迫的境况，望着年幼无辜的杨洋，走投无路的吴天河心如刀绞。万般挣扎与痛苦过后，为了养活故人留下的孩子，也为了让家里的亲人得以糊口，他只能强忍剜心般的不舍，做出了痛彻心扉的决定，将自己疼爱的小女儿吴雪送人收养。天河，你太狠心了！他执意坚守的良心，到底会不会拖垮整个家？收养的孩子未来会走向何方？亲生儿女又会不会因此心生怨恨，渐行渐远？吴天河拼尽全力守住的底线，最后究竟能换来真心回报，还是满身伤痕？所有悬念全都留在了下一集。